哎呀，不扫了，你自己扫了。你怎么就能这么懒？我太累了。再说了，我是哥哥，你是弟弟，你得让着我呀。别得寸进尺啊，少废话，干活。你就乖乖给我扫地吧！哦，最讨厌别人碰我脸了，是不是有什么病啊你啊？我就是有病，你有药啊？啊，我来给你配一针，走！哎，我有仙人针，我嘿啊，我仙人针，呀，我喂，你是没长眼睛吗？不好意思啊，你妈没叫你走路看人吗？什么意思啊？我都道歉了，想怎么样？什么意思？我的意思是说你没妈家。你再说一次。我说两次又怎么样？你没妈家，你没妈家。怎么了？你还恼羞成怒了？你敢打我？你也不打听打听我爸给这学校赞助了多少钱？老子揍的就是你，我管你有没有钱。有爹生没妈教，粗鲁。这话你哪听的？妈的，最烦装逼的人。